冠已经高龄74岁，身为顺武堂第四代传人，苏金淼还是拳拳到位。乡下地方常常会有小偷啊，练武术就变成一种保卫家乡、保卫村民财产的一个功绩。就因为乡下地方地理位置偏僻，盗匪猖獗，加上早年公权力不彰，为了保家卫国，民国十年武术就传入了村庄。而这样的武术文化也让位在云林县四湖乡这个偏远的广沟村被称作拳头庄。1940年代是拳盛时期，几乎村里人人都会打拳。模糊的画面却是村里老一辈的长者最鲜明的记忆。身体够最用的。85岁的村民阿伯听到武术，就能立刻放下处理到一半的苛刻，起身打上几拳。哎只是这靠海的小渔村，到了50年代，因为工业逐渐发达，年轻人外出做工，导致人口严重外流至今。广沟村这里登记的人口有699人，不过现在实际住在这里的人数大概不到100人了。因为人口老化的关系，加上很多年轻人都到外地工作，所以这里的传统文化也一度面临了失传的窘境。民国60年，苏金淼因为想将武术文化发扬光大，远赴日本、泰国，甚至到欧美和南非等地传授武术，却在此时自己家乡的武术面临失传的困境，担心以后台湾人要学功夫还得要到国外学，他决定回乡。你回乡了。加上90年代，云林县政府呼应武术文化，规定全县所有国中小学每个学生都要练武术，这才让广沟村的武术文化有了复兴的契机。我74岁了，实在不应该再讲了，但是我还是放心不下，我宁愿在这里跟小孩子、跟这些学生混在一起，反而快乐。只要有人留下，就有希望。当地限定的功夫虾，正因如此，也有了新的样貌。每逢农历春节过后，来到靠海的广沟村，空气中会飘散咸香海味，这是当地的独特风景。一只只剑虾在阳光下曝晒，做成虾干，制作过程相当费工。上功夫的，就是你的挑纱巾。你挑一条纱巾哦，等于你也使搁背一背。在这里，村民多半打零工处理苛壳，或是讨海为生。但30-40年前，一艘船一次就捕回几百公斤的虾。偏偏当时又是个没有冰箱的年代，因此家家户户都会做虾干，5秒钟不到就能处理一只虾，动作就像是在练武，目的也是要去掉虾壳。因为过程费力又费工，结合起当地的武术文化，也有人把它叫做功夫虾。而随着环境改变，剑虾数量也剩不到过去的1/10，加上人口流失，晒虾干的文化也面临失传。还好身为虾干达人第二代的蔡坤廷跟着妈妈回到了这里，把虾干做成礼盒，将武术村限定的功夫虾推广出去。这边的人事物，你很多感觉它是会带给你一些感动，但是你会希望说这些东西不要消失。属于这座小渔村的快乐，也是当地人的独有记忆。不论是武术还是虾干，从稚嫩的孩子到高龄80旬的长辈，都努力着让广沟村的功夫文化源远流长。